节目已开通迷彩虎 APP、微信、微博，敬请关注。大家好，我是军迷的忠实战友虎哥。上世纪的最后10年是国际局势风云变幻的10年，这段时间发生了3起举世震惊的外交事件，对于中国人民、对于中国军队带来的屈辱，仍深深地刻在每个中国人的脑海中。前事不忘，后事之师。今天虎哥就给大家讲讲这背后的故事。1993年8月3日，中国货轮银河号正静静地航行在印度洋上，突然之间，引擎的轰鸣打破了平静的海面。几架美国海军的直升机围住该船，旋翼激起的海浪拍打着船舷。美国人以船上装运了用于制造生化武器的原材料为借口，要求登船检查。众所周知，在公海上航行的船只就相当于一国的移动领土，这一点在相关国际法和国际公约中都有明确规定。美国人的这一无理要求无异于直接侵略中国领土，船员们一方面义正言辞地拒绝了美国人的无理要求，另一方面与沿岸各国港口联系，希望就地停靠，可美国人却提前跟沿岸各国串通一气，没有国家愿意接受这艘无辜的中国货轮。美国人又派遣了数艘军舰对银河号进行跟踪监视，致使银河号在印度洋上被变相扣押长达3周时间。经过外交斡旋，沙特终于同意银河号停靠，可美国人变本加厉，提出由美国人登船检查，否则就要制裁中国。8月底，中方同意美国人以沙特顾问的身份登上银河号。检查表明，船上并没有所谓的用于制造生化武器的化学原材料。事件解决之后，美国人却一直拒绝为自己的错误行为道歉。银河号事件从头到尾就是美国人策划的一出政治阴谋。银河号事件风波未平，美国人又来恶心我们了。1996年，解放军在台湾海峡举行了大规模的军演，美国人为了给台湾撑腰，立即派出了2个航母战斗群前往台湾东部海域，并声称将在必要的时候对台湾提供帮助。美国人的这一举动完全是对中国内政的粗暴干涉。随后，解放军2号部队在台湾举行实弹演习，美国人立即命令驻日美军做好准备，同时又派遣何建平赶赴台湾。一时之间，海峡上空阴云密布，战争大有一触即发之势。美国人利用技术优势切断了台湾地区的 GPS 信号，从航母上起飞的 EA-6B 电子战飞机对我们东南沿海地区的防空系统进行了干扰压制。面对美国人的挑衅行为，高层向美方发出了强烈警告，事态随即得以平息。如果前面2件事已经激起了中国人民的怒火，那第3件事在虎哥看来无异于火上浇油。1999年5月7日夜，一架自美国本土起飞的 B-2 隐形战略轰炸机悄无声息地飞到了南斯拉夫首都贝尔格莱德上空。随着飞行员按下投弹按钮，5枚导弹飞向了中国驻南斯拉夫大使馆。几声巨响过后，大使馆被炸成一片废墟，3名中国公民不幸牺牲。人类历史上还没有过诸如此类的恶行，这和美国直接进攻中国没有什么区别。第2天，北约举行了记者招待会，美国不断重复袭击中国使馆是一个可怕的悲剧性的错误。然而，他就不敢面对出席招待会的中国记者，甚至不给他们提问的机会。这一切都表明，美国人从一开始就知道大使馆的所在，真正的原因是为了向中国挑衅，压制中国。与此同时，在外交战线上，我们和美国也展开了激烈的斗争，时任外交部长四处奔走收集证据。很多爱好和平的国家都站出来谴责美国的暴行，世界人民也认清了美国人的丑恶嘴脸。这3件事深刻地影响了后来的国际局势和中国军队的发展进程。90年代，人民解放军和美军的差距不是一丁半两，海军只能算是一支近岸防御力量，撑门面的只有几艘老式驱逐舰。空军只有靠老旧的6爷和7爷保卫祖国的天空，训练水平也惨不忍睹，连基本的夜间飞行都做不到。解放军射向台湾外海的导弹一直被美国人的宙斯盾驱逐舰监控，据传准确的落点都是事后美国人告诉我们的。知耻而后勇，痛定而思痛，人民解放军忍辱负重，卧薪尝胆，一路奋起直追。今天的中国军队早已不同于往日，美国人有的我们有，美国人没有的我们也有。
浩渺大洋之上，辽宁号航母劈波斩浪，万里碧空之下，歼20一飞冲天。崇山峻岭之中，东风2基地枕戈待战。我们热爱和平，但我们并不畏惧战争。最后，虎哥想用一句古语来结束这期节目：君子报仇，10年不晚，勿谓言之不预也。请打开微信搜索迷彩虎，关注我们的公众号，与虎妞真人互动，还有往期精彩视频。不管你有什么疑问和建议，都可以和我交流。创作不易啊，别忘了点赞和打赏，您的支持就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，谢谢。